你觉得台湾的上班族为什么平常喜欢一起订饮料？而且有些老板是不是也会主动订饮料请员工喝？我不知道会不会是亚洲，就是其实一个 team leader 或者是一个老板会喜欢请员工吃下午茶或者是请喝饮料，比如说你升职了，那我请大家喝饮料，所以会一起订一样东西过来，有了一次的经验，所以大家就会做这件事情。还有因为我们出了 bonus， 所以我们大家就一起订了饮料，对，要庆祝那一天哦，就是鼓励员工，或是如果想要一起庆祝的话，可以跟比较好的同事一起订饮料来庆祝。